大家好，我是楊老師。现在我們正在進行 HSK 5級考前輔導課程，幫助大家複習和準備 HSK 5級考試。那現在呢，我們在學習的是閱讀的部分。那我們說過了閱讀的一些問題，還說過了 HSK 5級應該怎麼去學習詞彙。那現在呢，我們要看一下閱讀的第一部分，我們應該怎麼做。我們首先來看一下，在閱讀的第一部分，我們會看到這樣的短文。那在這個短文裡邊有幾個部分是空的那麼這個空的部分，你要去選擇一個詞或者是一個句子。那詞比較多，常常只有一個句子。那麼在選擇的时候，你要考慮前邊和後邊，你還要考慮這篇文章的意思。那麼我們在這個題目當中呢，要看到可能是4個問題那麼這4個問題呢，你要用4分鐘的時間把它做完。如果它的题目內容比較簡單，你可能3分鐘就應該做完它。那很多同學呢，在這個裡面花的時間比較多所以這個呢是大家需要注意的問題，因為後邊的閱讀會更難。那個部分你可以花更多的時間，意思是你在這兒應該花很少的時間，特別是故事 story 類的這個文章，我希望大家可以用3分鐘的時間把它做完。那我們現在來看一下，那做這個問題我們到底要怎麼去做呢？我們先來看一下第一步，要先讀全文，了解大概的意思。我们最開始的時候可能用到30秒的時間把這篇文章快速的看一下。那看的時候看什麼呢？你可以不要去看這個空，你就直接讀。讀了以後呢，你要了解它的文章大概的意思是什麼，上文是什麼，下文是什麼。那麼了解以後，你在做什麼呢？你在選項的前後分析，確定答案。那在這個前邊和後邊呢，來分析一下，然後找到答案。然後最後的時候你都選完了，你再讀一遍來做一個檢查就可以了。那麼我們希望這樣的3個過程是在4分鐘或者3分鐘之內可以做完。那首先呢，我們先來看一下這篇文章的大概的意思是什麼。我們說，有一位農夫，日出而作，日落而息，辛勤耕作於田間，日子過得雖說不上富裕，也和美快樂。一天晚上，農夫做了個夢，夢見自己得到了18塊金子。第2天，農夫在自己的地裡竟然真的挖到了1塊金子，他的家人和親友都為此感到高興不已。可農夫卻悶悶不樂，整天心事重重。別人問他：“你已經得到了1塊金子，還有什麼不滿意的呢？”農夫回答：“我在想17塊金子到哪兒去了？”得到了1塊金子，卻了生活的快樂。看來有時真正的快樂和金錢無關。那麼我們盡量快速的，因為大家在用眼睛去讀的時候，比用嘴去讀要快很多。剛才老師讀這個東西可能用了有差不多1分鐘，但是你用眼睛去看的時候會看得更快，大概是30秒以內就可以看完它。那麼看完它之後，我們發現有的部分的詞我們不太明白什麼意思，但是大概的意思我們明白了。有一個農民，他是在田裡邊工作，不富但是快樂有一天他做了個夢，夢到自己有18塊金子，他第2天找到了1塊金子，然後呢別的人都很高興，但是他不高興，他在想他的17塊金子去哪兒了。然後這個道理是什麼呢？得到了金子，但是不快樂了。所以有的时候呢，快樂和錢沒有關係。所以這篇文章
有的空我們不知道，而且有的词我们不認識，但是我們能夠明白這篇文章它想說什麼，我明白前邊和後邊的關係是什麼。好，然後我們再來看選項。第一個，他說呢，日子不富裕，和美快樂，沒有錢和快樂，它是一個 but 的關係。那我們來看一下 A、B、C、D 裡面有哪一個是 but 的意思。A 到是對的，那 B 是趁的意思不是這個意思，對吧？如果大家不知道意思，大家要下去查一查啊，這個是非常重要的，去查一下。那然後便和則，便是就的意思啊，所以不是 but。那則呢，它有一點點 but， 但是它是一個也是一個就的意思，所以 D 也不對。那麼答案應該要選擇 A。很有錢，雖然有錢，但是也很快樂，倒也和美快樂。雖然沒有錢，但是也挺快樂的，所以這個問題應該要選擇 A。好，那我們來看第54個，他做了夢，夢到有18塊金子。那他在第2天的時候，他真的挖到了金子。那這個事情是什麼樣的事情呢？是諷刺的嗎？是遺憾嗎？是開玩笑嗎？都不是，應該是很巧 ，coincident 非常巧。所以說來也巧，第2天他竟然真的挖到了這個金子。那然後我們看，那他不高興，對吧？然後農夫在想，17塊金子到哪兒去了？他夢到了18塊，挖到了1塊，那還有17塊是嗎？所以我們來看一下，難怪、格外、總共都不對，應該說另外18塊。那在這裡你就要知道難怪是什麼意思，另外是什麼意思，格外是什麼意思總共是什麼意思，你都要去學習，你都要知道什麼意思才可以。好，那最後得到了金子，什麼了快樂呢？因為他不快樂，不快樂就是快樂走了，沒了，是嗎？所以應該要選擇 D， 失去了快樂，失去了快樂。那有很多同學說，老師，那为什麼不能選擇縮小呢？因為我們不可以說縮小快樂，縮小是變小的意思但是不可以說縮小快樂，沒有這個用法，所以應該要選擇失去快樂。那麼這個題目我們就做完了，選擇完了以後，我們再讀一遍我們再讀一遍呢，把這些空都放進去，讀一下，看看是不是對的。那如果是對的，就說明我們的選擇沒有問題。好，那在這裡要告訴大家，在做這樣的題的時候，最多讀2遍，最多讀2遍，或者最多讀3遍。那如果超過3遍，那說明你就有問題了，因為我們讀1遍可能用就是讀第1遍的時候很快的讀，是20秒或者30秒。我們讀第2遍的時候，我們要去選擇問題了，那個時候我們可能要用1分鐘或者2分鐘。最後1遍的時候也是30秒讀完它。如果你在讀第4遍的时候，那時間就已經不夠了。所以在這裡大家在自己做練習的時候呢，就一定要注意，最多讀3遍，最多讀3遍。如果3遍你還不能夠確定答案，那真的你有的時候甚至是你可以不看了這個是我們的這個題目，而且我們的方法已經告訴大家了，要先讀一下全文，这個時候要很快很快的去讀，不要讀得特別慢那麼讀1遍很快，了解大概的意思。那通過讀這篇文章，大家可能真的會發現這裡的詞沒有了，但是意思我都明白了，說明在大家讀一篇文章的時候，如果有一些詞你不知道什麼意思，其實不影響你的理解。大家在這裡一定要記住這一點。有很多同學在看到這篇文章的時候，他說這個字我不認識，我不知道，那我不能再讀了，我沒辦法繼續讀了，這個是有問題的。那大家在讀的時候，不要一個字一個字一個字的去讀，那樣真的非常慢，
你就讀大概的意思。有一個農夫很辛勤很努力富，然後不富裕很快樂，做了個夢到自己有18塊金子，第二天找到金子很高興，他不高興別人問他為什麼，他說我在想那個17塊金子，然後得到金子但是沒有快樂，快樂跟錢沒有關係，那就是很快的。就是大家要学會這樣去快的去讀這篇文章，比如說像什麼悶悶不樂，心事重重，就你只要看到不樂就行了，就是不高興就可以了。然後你為什麼不滿意呢？這個也可以告訴你，他就是不高興。那至於什麼叫悶悶不樂，什麼叫心事重重，這個其實你不知道沒有關係，你不一定非要在這裡一直看這個詞，對不對？所以包括比如說什麼叫日出而作，日落而息，辛勤耕作於田間，非常難。你知道他是一個農民就 OK 了，它不影響你去做题，也不影響你对這篇文章的理解，因為这篇文章告訴你的是錢和快樂沒有真正的關係。所以在這裡大家要注意這一個就是我們的這個閱讀，大家要注意的是要快一點讀最重要的內容就可以了。那我们在做題的時候，基本上大部分的題目都可以看前邊後邊的句子就可以回答出來，只有一部分很少的一部分那個問題是需要你考慮整篇文章的關係。那麼你如果第一遍先讀一下全文，這個會非常有幫助。好，這是我們閱讀1選詞填空題目，我們做題的一般的方法是什麼？那大家再來看一下，我們看 A、B、C、D 裡邊的這些選項。A 這個53題 A 道 B 稱 C 辯 D 責，這些詞都是 HSK 5級的詞彙，包括54題巧、諷刺、遺憾這個是4級的那麼大部分的這個 A、B、C、D 裡的詞呢是4級或者5級的詞彙，也就是說，如果你不能夠很好的去掌握 HSK 5級和4級的詞彙的話，做這個題目真的是非常非常困難的。所以這一點呢，大家一定要注意這個是非常重要的。好，那我們來，現在這是這個第一個部分，就是我們怎麼去做題。那然後呢，我們再跟大家說一個小小的 skill， 小小的技巧，就是你看，如果你在文章裡邊看到了人名、地名、專有名詞，你可以不去看它，你知道這個人這是個名字，這是個時間，這是個地方就可以了，你不用再去考慮它到底是什麼意思，我看不懂，我有點緊張，不需要這樣，因為我們知道這是人的名字就 OK 了。當然了，如果你在生活中常常去學習中國的歷史，中國的一些地方的名字，那麼當然這些對你來說並不是問題。我們來看一下戰國時期，什麼什麼時期，這個時期是時間的意思 OK， 這個是 time， 這個是時間，我不管它什麼叫戰國，我不考慮，我只要看到時期。孫臏出道魏國，那有一個叫孫臏的人到了魏國，那孫臏是誰不重要，魏國是什麼國不重要。魏王，魏的 king 魏國的 king， 魏國的王召集官員想要當面考孫臏的什麼，然後魏王對孫臏說，你有什麼辦法讓我從座位上下來嗎？孫臏什麼了下鬍鬚，說大王坐在上邊，我是沒辦法讓大王下來的，但是如果大王在下邊，我卻有辦法讓大王坐上去。魏王得意洋洋地說，那好，我倒要看看你有什麼辦法讓我坐上去。眾人一時沒有反應過來，都笑孫臏無能。孫臏卻突然哈哈大笑起來，說，大王，
不是已經從座位上走下來了嗎？這時大家才反應過來，對孫臏的才華連連什麼什麼。所以這個是戰國呀、魏國呀、孫臏呀，這些都不重要，重要的是我們知道有一個人他到了一個國家，這個國家的王想去考他，所以讓他做什麼呢？你有什麼辦法讓我從座位上下來？然後這個人呢用了一個辦法是，你在上面我不能讓你下来，但是如果你下来，我可以讓你上去。然後呢，这個王就下來了。然後後來說大王你這不是已經下來了嗎？所以大家都怎麼樣？那麼這個故事就是關於這個人聰明不聰明的這樣的一個故事，而且他應該是很聰明的，因為大王已經下來了。所以關於人的名字、地方的名字对我們來說不太重要關於時間，我們只要知道是某一個時間、某一個人在某一個地方就可以了，你不需要去想他到底是在哪兒到底是怎麼樣，這個是不需要的。但是第一是我們要知道，首先你要去確定這應該是一個人的名字應該是一個人的名字，因為這個字是非常難的一個字所以大家肯定是不知道的。那你看到他到一個國家，那他一定是一個人一個人到了一個國家，而且你看他要考他的什麼，那肯定是他的，對不对？所以呢，這裡面出現了很多次魏王他對他說，一定是一個人對一個人說。那這樣你確定他是一個人的名字，你就不要再去想了，然後你就開始做題就可以了。那我們來看一下，孫臏到了魏國，魏王想考他的什麼我們來看一下， A 是力量， B 是智慧， C 是勇氣， D 是個性。那他問的問題是，你有辦法讓我從座位上下来嗎？你有什麼辦法嗎？那既然問的是辦法，所以一定是智慧一定是智慧，因为這是關於辦法的。如果你不聰明，你是沒有辦法的；如果你很聰明，你就有辦法。那辦法聰明不聰明，看的是智慧。好，那然後我們來看一下，孫臏什麼了下鬍鬚？那了的前邊一定是 verb， 一定是動詞。那鬍鬚就是鬍子，男人古代的時候，中國的男人都有很長的鬍子。那這個叫什麼鬍子呢？我們再看裡面看。A 是摸， B 是揮， C 是拂， D 是伸。所以有哪一個字跟鬍鬚放在一起是特別合適的呢？那就是 A A 是摸。那麼揮拂伸這三個詞也都是 HSK 5級的詞。如果你不知道，你就要去查一下詞典，這幾個詞分別是什麼意思。那我們在這裡呢，因為沒有很多的時間所以我們在這兒不跟大家講這每個詞的意思，大家自己去查一下。那然後我們來看一下 C 第55個題。第55題是一個句子，那這個句子是說呢就是魏王得意洋洋地說，那好，我倒要看看你有什麼辦法讓我坐上去。那麼最後孫臏說，大王已經從座位上走下來了，所以呢這個句子應該是說完便從座位上走了下來就是大王下來了。好，那麼這時大家才反應過來，對孫臏的才華連連怎麼樣？孫臏是一個非常聰明的人，他是一個非常有才華的人，所以大家都怎麼樣都紛紛稱讚紛紛稱讚那麼有同學說了，老師為什麼不能用尊敬呢？因為尊敬這是連連一直不停的那就不能用尊敬了。尊敬只能說我非常尊敬你我們十分尊敬你。尊敬的前邊只能是表示程度的，表示 degree 的那些 adverb， 它是很特別的。所以大家不要覺得尊敬這個詞是 respect 我明白什麼意思为什麼不能選
那如果你不明白连连的意思，也是有問題的。所以在这裡要提醒大家，我們前邊給大家講過了怎麼去記一個詞，那個方法真的是非常重要的。特別是像這樣的連連呀、尊敬、提倡、囑咐、稱讚這樣的詞，它們是什麼意思？它們怎麼用是非常重要的啊！就是稱讚，就是你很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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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這個是你可以一直說。但是尊敬的話 ，respect， 我很尊敬你，要用很，不可以說我尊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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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這個是不可以的。所以呢，大家要注意在這裡啊，你去選擇答案的時候，那第一你要看文章的意思是什麼，第二你還要去考慮這個裡邊的詞，它們的用法，它們的意思和用法是什麼。這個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大家一定要注意一下。好，那這個是我們的這篇文章。那看了這篇文章，大家可以很清楚，有的時候有的詞不明白，其實沒關係，它不影響我們去選擇正確的答案啊，這個是非常重要的。就是這個詞我沒有看懂，但是並不重要啊，特別是我可以確定所有的人都可能不知道這個字是什麼意思啊。我在這裡呢可以給大家講一下這個孫臏這個人啊。孫臏呢，他是在戰國時期啊，就是Confucius 的年代後邊的啊，因為 Confucius 是 the beginning of 戰國的戰國時期 the beginning 是 the end of 春秋 beginning of 戰國。那麼孫臏這個人呢，可能你聽到這個名字你覺得非常的奇怪，你不明白，不知道他是誰。但是呢，孫臏他寫了一本書，是關於 how to start a war how to have a war with other country。他有一本書叫《孫子兵法》。那這本書在中國是非常非常重要、非常非常有名的一本書。聽說呢，很多公司的老闆都在讀這本書。他是中國歷史上第一個寫了一本不是第一個，他寫了一本這樣的戰爭的書怎麼跟別的人打仗的一本書。這本書非常重要那麼他為什麼叫孫臏呢？這個臏，你看左邊是一個月字旁這個臏呢是一個在中國古代一種 punishment 一種在 prison 裡邊的 punishment， 就是把你的這個 knee 給拿掉就是你不可以走路了。為什麼呢？因為這個孫臏呢，他在給國王工作的時候呢別的人說孫臏不好，所以國王相信了他，然後把他的這個腿這個部分拿掉了這個是非常有名的一個故事。那大部分的中國的年輕人或者是中國的大學生應該都是知道這個故事的。那麼同學們如果能夠學習一下這樣的故事，其實對你做這個題目還是有一點點幫助的，因為你會覺得這個故事對你來說很熟悉所以這個是孫臏，他寫了一本非常非常有名的書，是關於戰爭的書。好，那這是我們的這個故事他自己的名字不叫臏因為在中國歷史上我們不能就是他這個名字呢是他太有名了，因为他沒有這個膝蓋，他太有名了，所以我們叫他孫臏。那如果你想了解關於他的更多的故事，你可以呢再去看一看這個關於他的這些故事，你可以去讀一讀。那讀了以後呢，你會發現你了解了更多的中國歷史，然後你在做題的時候你也會覺得更熟悉。好，那這個是我們的第一個題目，告訴大家，如果是人的名字、地方的名字或者一些特別的名詞，你可以不知道你不用擔心，也不用緊張，因為這個題目並不難。好的，那麼我們然後呢來一起看一下，在這個閱讀的第一個部分呢有3種文章，一種是 story， 一種是故事。
那還有一種呢是 point of view， 是觀點。那還有一種呢是 introduction， 是介紹。那麼我們在一會兒呢會帶大家一起去分別3種故事，會給大家講一下。那我們現在呢先休息一下，然後我們再來看有3種article， 3種文章。那每一种文章都有它自己的特點，遇到這樣的文章我們怎麼去做？我們一會兒一起來看一下。好的，先休息一下。